啊！Hello， 大家好，我是原子桃。今天我们来毁灭世界，评测一下这个伊甸哆啦 A 把面板和伊甸 ProRise Key。正面是一个伊甸哆啦 A 把的样子和伊甸的 ProRise Key 和一个伊甸的大头照，上面呢也是差不多的样子，然后这边也是。结果，但是我们翻到后面之后呢，就会发现一个，像骷髅一样的人，他是谁？他就是叫什么假面骑士 Lucifer， 路西法好像叫，OK， 我们现在把它打开，拿出来之后呢，就是一个伊甸的面板，它和淋雨驱动器的那个面板是一样的，也就是一个两边放在这里，非常简单的安装。然后至于扫描的话呢，就是搞一下这里卡扣就可以了，然后装上去也是非常简单的，对准OK 可以了，就是这样。然后呢，这个伊甸面板整体都是有金属蓝色和金属银色还有金属红色的涂装的，就非常的直啊，哇！然后中间一些透明面板这里还有一些红色的纹路。然后我们来看看这个觅食，是拿老千的那个大斗虫改的，有些灰，但是呢，整体来说看的也非常的漂亮，尤其是这个面板的这个反光的质感，后面也是一些透明蓝色的。第一个音效，长按这个按钮呢，会切换成伊甸和路西法的模式，然后会爆出伊甸哆啦 A 把的名字。现在才是第一个音效。第二个。然后后面呢都是台词，台词一样，我们放在后面继续来讲。神が6日で世界を創造したのなら、私は60分でそれを破壊し。楽園を創造する。真是。哇，它变身完之后，它这个图标呢？我不知道能不能改一下，很麻烦。现在，对，就是这个图标的样子，不知道你们看不看见，是像有血丝充满了一样的感觉。然后变身之后呢，也是有台词的。下来 ，OK， 下来。無駄だ。私に死という概念はない。無駄だ。对，就只有这一句台词。之后呢，就是必杀技。非常的不错。然后音效也就只有这么多了。然后我们现在切换到路西法模式，长按。就是这样子，然后摁
也是没有任何台词的。然后，对，没错，就是这个。然后呢，我们来换一个腰带来试一下怎么样？好，你一边去，我们拿出真阿可以能加了阿科多来一把。啊！哇，这个相机刚刚差点掉下去，我操！然后之后呢，路西法模式咱就不试了。OK， 后面的话就都是语音了，如果不想看的话就可以退出了。那么本期的视频就到这里结束了，我们下期视频再见，瞧。OK， 没有走的兄弟们，我们继续来听他的台词。神が6日で世界を創造したのなら、私は60分でそれを破壊し、楽園を創造する。さあ、世界をかけた戦いを始めよう。私は S、楽園ガーディアの創造主にして人類を導く存在だ。カウントダウンがゼロになったその時に、さあ始めよう。楽園ガーディア創造の儀式を。本日正午、世界滅亡の儀を開始する。祈り続けろ、世界の滅亡を。お前たちの祈りが世界を滅ぼす力となった。今見せてやる。変身。無駄だ。私に死という概念はない。楽園の完成までもうすぐだ。これで儀式は完了だ。世界を滅ぼす。そのキーを人間の体で使うのは不可能だ。死ぬつもりか。俺はあいつを救えなかった。お前らみたいに醜い悪意を垂れ流す奴らが悪を生み出し、茜の命を奪った。お前らを茜の世界に行かせるわけにはいかない。 OK， 台词就是这么多，然后本期视频就在这里结束了，我们下期视频再见。下期应该就是灭亡迅雷套装的视频了，然后，跳。